画面中的女人们衣衫褴褛，如同被圈养的牲畜，抢着饲料一般的食物，蓬头垢面，毫无尊严。谁能想到，就在不久前，他们还在华丽的宫殿里翩翩起舞，在上流社会中灯红酒绿。一切的变故都来自于一场战争。故事发生在1942年的新加坡，英国和澳大利亚人正在举行盛大的舞会，红男绿女，风度翩翩。这时一声炮响，让全场陷入死寂。上尉推门而入，向大家宣布日军已至，战争开始。上尉命令惊慌失措的人们，男人留下来血战到底，女人和孩子们乘船逃离。然而日军不可能就这样放他们离开，在逃离的途中，日军的飞机对船实施轰炸，船只损坏，众人只能弃船逃生。在海上漂了许久，艾德利亚三人终于找到一座小岛，但没过多久，他们就被岛上的日军带走。原来这座岛早就被日军攻占，三人被带往集中营，在士兵的拳打脚踢下，走向那座人间地狱。他们在集中营的待遇极差，每天吃着猪狗不如的食物，还要像牛马一样做繁重的活。从前的他们衣食无忧，而现在却为了一小块香皂争执不休。战争将他们的生活彻底摧毁，富丽堂皇的宫殿和曼妙的歌舞已经不复存在，取而代之的是无休止的劳动和不能再差的生活条件。很快战俘中开始爆发疟疾，懂医学的人向日本军官汇报，然而日本军官治疗疟疾的方法堪比朝鲜治疗新冠病人，竟直接将病患杀害。很快集中营内，一位老妇人病症严重，在她奄奄一息之际，一位华人女子魏莹决定铤而走险，用他们身上仅有的值钱物换取简单的医疗物资。她凭着娇小的身躯穿过锋利的铁丝网，成功与当地人对接，换取了一些药物。可这时用来换药的钟表突然响了起来，在寂静的夜晚，钟表的响声很快就使日军警觉。魏莹急忙回到集中营，药物解了老妇人的燃眉之急，可日军也被惊动，塔上的灯光照到了魏莹归来的残影，想到被日军抓住必定不会有好下场，所有人陷入了沉默。夜幕已深，女人们在忐忑不安中度过了这注定难眠的一夜。长夜漫漫，魏莹能否躲过此劫呢？窗户被竹棍粗暴地敲打，这就是日军叫战俘起床干活的方式。这一天，所有人都被集合在场地中，为首的军官一声令下，魏莹被当众揪出，平跪在场地中央，因为他昨晚偷跑出去与人交易药物。军官命令副手将汽油倒满魏莹全身，一根火柴落地，魏莹被活活烧死。这里是日军的战俘集中营，在这里，战俘的命如同草芥。尽管同伴被残忍杀害，艾德利亚一行人并不能有任何作为。如今人为刀俎，我为鱼肉，众人只得将魏莹的遗体偷葬在丛林中，除此以外别无他法。地狱般的日子还在继续，众人每日生活在日军的高压之下，看不到任何希望。一天夜里，艾德利亚哼唱的歌曲被同为俘虏的教母识得，艾德利亚大为惊喜，两人邀请大家组建一个合唱团，想要通过音乐的洗礼，让大家在暗无天日的生活中重拾希望。众人一拍即合，从此这些缺衣少食的战俘们开始利用空闲时间排练歌曲，生活开始渐渐有了微弱的希望。一天，军官的副手送来了一份名单，名单上的人都是年轻貌美的女人，他们被送到了一座精致的别墅，桌上堆着美味的食物和水果。这时翻译官讲道，你们可以选择抚慰每日作战辛劳的军官们，这样你们就会和皇军生活在一起，会享受到美味的食物和优质的生活。此时艾德利亚一行人明白，日军在诱惑他们成为慰安妇。面对着相比于集中营内天堂般的生活，一道选择题出现在了众人面前，要么放弃尊严，被日军玷污，从而获得优渥的生活，要么放弃无忧的衣食，回到生活的炼狱。在如此诱惑之下，终于还是有人动摇了。随后是第二个、第三个，越来越多。尽管艾德利亚等人不断劝导，但在如此强大的诱惑力面前，终归无用。拒绝成为慰安妇的艾德利亚一行人又一次回到了地狱，他们依旧要面对繁重的劳务和贫瘠的生活，但他们都享受着音乐带来的短暂的慰藉，享受着在这座炼狱中短暂的美好。他们凭借强大的意志，面对非人般的生活，日复一日，周而复始。一天夜晚，军官的副手趁艾迪去厕所之际，欲对其图谋不轨，却被艾迪拼命反抗，推入粪坑之中。次日，军官大怒，揪出女子一顿毒打，活生生打断了艾迪2根肋骨，并要判处艾迪死刑，理由居然是 Colonel Hirota say incident with the lady most regrettable, but his death for strike Japanese soldier. 军官趾高气扬地教训道。艾德利亚义愤填膺地回敬道 You don't even let us write to our families, and you have the cheek to sit there and lecture us on good manners.
敢在日本的集中营公然辱骂大佐，不得不佩服艾德利亚的勇气。然而话说完一时爽，如此行为已然让艾德利亚命悬一线。好在翻译并不是完全的禽兽，他将艾德利亚的话委婉地表达了出来。大佐听后自知理亏，竟然将艾迪释放。不过不要以为大佐有良知，此事不报，大佐难平心头之恨。终于姑娘们迎来了一个好消息，合唱团演出的日子到了。如果你处于一座惨无人道的日本集中营，在破草房子里，食物是猪看见都跑的烂菜腐肉，医疗条件完全取决于自身免疫力，每天还有干不完的活，日复一日，那你是否还对生活有着希望呢？这些日军集中营的姑娘们在绝望中组建了合唱团，并策划了一场演出，用音乐抚慰着自己的心灵，在暗无天日的生活里寻找光亮。演出寄托着他们心中的美好与希望。夜晚，破布棚下，演出开始。一群衣衫褴褛的人用灵魂发出了他们的呐喊，直击内心的旋律，震撼了在场的每一个人，包括了那些平日里无牙弄爪的日军士兵。士兵们卸下了枪，感受着音乐的洗礼。曾对艾迪图谋不轨的副官低头陷入沉思。圣洁的音乐直击他们兽性的灵魂。他们平日里丧尽天良，坏事做尽，但在纯净而又圣洁的音乐面前，他们卸下了獠牙，来感受着悠然的旋律。次日，在姑娘们干活的时候，副官用枪将艾迪赶入森林。艾迪以为副官又要对他图谋不轨时，副官放下了手中的枪，开始给艾迪哼唱起一首家乡的歌谣。毫无疑问，副官是个满身罪恶的刽子手，但在这一刻，他也只是个思念家乡的普通人。音乐洗涤不去他身上的罪恶，却能点亮他心中那微不足道的美好。日子还在继续。一天，军官向战俘们宣告最近的战况。艾德利亚极其厌倦，便开启嘴炮模式窃窃私语。谁料军官早就记恨在心，当即命令将艾德利亚跪在惨无人道的刑具中。这种刑具四周插满锋利的竹签，艾德利亚腿上放有带着铁丝网的木桶，只要稍微坚持不住，就会被锋利的竹签和铁丝划伤。头顶着烈日毒辣的阳光，身上禁锢着残忍的刑具，艾德利亚硬是坚挺了一天一夜，来表达自己对侵略者绝不屈服的决心。他的皮肤早已被烈日晒伤，饥渴相伴，动弹不得。他靠着强大的意志支撑着自己走到光明的日子。军官拔刀来试验艾德利亚，刀在项上，艾德利亚面不改色。或许军官被他的毅力震撼，收刀悻悻而去。艾德利亚终于得救。后来日本部队在前线节节败退，在转移了一次阵地后，军官不得不向所有人宣布 We can be friendly。听见消息的众人喜极如狂，欢呼着胜利的到来。随着盟军赶来这个偏远的集中营，将战俘全部接走，带领他们迎接全新的生活。战争是人们一直思考的话题，它将人性的美丽与丑陋展现得淋漓尽致。作为战俘的生活令人绝望，但姑娘们通过发掘心中的光亮来坚强自己的意志，让他们撑到了胜利到来的那一天。这些姑娘并没有被日军的威逼利诱折服，而是看淡生死，坚守自己的本心。这或许就是孟子曾说的死亦我所恶，所恶有甚于死者，故患有所不辞也。这种内心人皆有之，贤者能勿丧耳。